兄弟们，今天去钓个鱼来吃。哎，看看河里能不能冰钓了。大雪封山，河面也结冻，这就是我想象中的大虾岭。带上大钢钎，今天看看能不能整到鱼。和你有关，关后无感。若是真的，敢问作者何来罪恶？全人离散，有多为难？若美丽的故事来得太晚，所以到哪里都像快乐被染去，就好像你曾在我隔壁的我靠，打到下面的石头了，雨水太浅了。人们把难言的爱都埋入土壤里，袖手旁观着别人经历，撇清自己。我听见了你的声音，也藏着颗不敢见的心。我躲进挑剔的人群，夜一深就找那颗星星。一条也没有啊。可能没找到地方，有的地方水很浅呢，有的地方稍微深一点，但是可能我用的饵不对，给你们看一下，可能用的饵不对，就这个所以说现在今天回去，下次再来吧。